为什么我觉得？哦，我的飞机，等一下，我要冲出跑道了。好，他帮我归正了。好，现在是正的。其实我自己搭过7、8次才出来有温泉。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，现在通爬的位置呢是在。今天是我们在大阪的最后一天，吃完早餐准备前往关西机场。在搭飞机回台湾之前，我还有个地方超想去的，那里不但可以近距离看飞机起降，里面还有超完整的航空周边商品。如果你也是飞机迷，这一集真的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Ohayo gozaimasu Hello， 我是 Toma。现在收看的是 Toma 南马后手，已经在关西机场。如果你的飞机还没有这么快离开，在关西机场附近还可以去哪里玩呢？带你去我最爱看的飞机 Skyview。影片开始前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先去1楼搭车。通常机场的 Skyview 都是在顶楼，不过关西机场的 Skyview 在关空机场1楼走出来之后的左手边有一个免费的接驳巴士，好像每20分钟就有一班车。我们现在一起去搭车吧。现在我已经从巴士站下来了。首先第一件事情要先绕到后面，为什么呢？要看回程的巴士时间，逛的时候会比较顺利。进入 Skyview 看到今天的日期，还有一些交通总动员小飞机吧，可以在这边拍个照哦。拍照之后有一些馆内的介绍，这个馆分为2大馆，我们现在是在粉红色的第1个区块的，总共有5层楼，4楼是一个连通道，5楼的话有2个展望台，除了有航空知识之外，还有小朋友玩的地方，当然也有餐点，还有航空迷最期待的纪念品。如果晚上来的话，就可以看到晚上的夜景。现在来到的2楼，关于关西机场的小知识。为什么他会想要在外岛那边建立一个机场？主要还是为了解决陆地不够用，加上噪音太可怕，干脆直接填海造一座人工岛，并且可以24小时运作。整个关西机场总共有270个甲子园棒球场这么大的一个人工岛，下面种植了水草，然后再用消波块，最后这边再填满沙石，变成海捕新生地。之前我看过报道，最底下都有做调整器，建立起来一个大平台，像一艘航空母舰一样停在海面上，是有多么不容易的事情。以前只有第1个这一块岛，后来才有第2块岛，加入了货物，还有廉价航空停在这边。还记得是很严重的台风，有一艘船把唯一联络本岛交通路线撞断了，当时只有单线通车，算是近年来发生比较大意外而已。接下来呢，我来到的是3楼的航空博物馆。大家都知道机场有哪些人一起共同维护整个大环境吗？这边有介绍，首先会有空港的关税的管制员，还有检疫官、仓储，然后还有地勤，还有情报官。在塔台里面，航空管制官、航空的技术管制员，这边就是航空管制。大家最熟悉的机舱里面的服务人员，地勤的话，这边也有可以玩指挥飞机停在停机坪的游戏。Start， 来，往右转。哦，这次很顺利哦。这样会不会过啊？差不多了。这样有过吗？有了啊！我应该要停在这了，对不对？驾驶舱坐在左边的是正机长，右边的是副机长，所以现在我们要来体验看看。飞机的机型有分很多种，另外一种是 Airbus 的，会在旁边的操作，这种是属于波音的。这边就是引擎的推动力，前面就有控制方向、高度，所有重要的资讯。按下红色的，可以了，大的。好，我们要起飞好了。这里好了，可以是完全免费。之前去羽田机场的时候，还是需要付费。
回旋跟升降。OK， 这左右是控制机轮的部分，都控制好。Let's go, Max Power。好，往前。OK。因为我现在在左边，其实是左边跟右边。然后这边看我们要往140度刻度走，然后这边差不多超过了。哦，慢慢的。然后呢？好 ，OK， 我们完成了起飞，这就是整个起飞的路程。哦，几颗星呢？啊，还好有2颗星。好，可以来体验看看。接下来这边都是1:72的关西机场，带大家一起去看看。整个关西机场北翼跟南翼两边最大的特色就是上面是一个圆弧形的，像一艘航空母舰一样。南北航向非常的长，就想到要电车方式来做接驳，告诉你整个机场的运作过程。关西国际的主要设备，刚才说到了管制塔 A 滑行走路跟 B 滑行走路，这是24端。然后06端有北向跟南向关西机场所管制的区域，在旁边呢还有一个更大的范围，飞机只要是进入一直到降落，就是我们这边管。然后起飞的时候是不同的顺序，然后这些顺序如果你有玩我是管制官的，就会知道航空管制图。关西国际机场在这边过来的话，走黄色这一区，这边有不同的路线，就会绕着这个地方这样子回来。或者是这样子出去，它都有固定的路线。前往市区有南海跟 JR 可以选择，相信大家对这些一定都不陌生。这个呢是在讲跑道前端的信号灯，飞机在降落会有一个安全警示，4颗灯亮代表飞机太低，3颗亮就稍微低，亮2颗白色跟2颗红色代表飞机下降的高度是正确的，所以这些灯号非常的重要。看这边是进入灯啊，还有蓝色的诱导的灯，跑到最中间中心线的灯，哇，可以实际看到这些灯哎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常见的航空公司就是在后面这些日本航空、ANA 全日空、乐桃、星越航空，还有香草航空，然后其他国家荷兰航空、捷星航空、汉莎航空、法国航空、新加坡航空、泰航、纽西兰航空、夏威夷航空，还有 AirAsia 马来西亚航空，还有我们台湾的超航空、华航、台湾虎航、香港的国泰航空，还有韩国的大海航空，非常多国际的航空公司都在这边。在这边可以停靠的机型有哪些？如果是 Airbus 的是380、A340、A330、A320、波音787，还有波音的777跟767、737已经停产的747，这些大大小小所有的飞机都会降落在关西机场。展区的4楼卖了非常多，让你会荷包失血的地方，航空迷的大圣地，从杂志、airline 啊，甚至到模型，关西机场自己研发了非常多的周边，还有波音系列的商品，这边都可以买得到。11月、12月来的时候，可以买到明年的年历哦。后面的这一些我平常在收集的小磁铁都全部都在里面。最新的 A380海龟号，好啦，我要先去血拼了。逛完了关西机场 Skyview， 了解到非常多关于关西机场大大小小的知识，还有航空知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按赞、分享、订阅哦。那我们就下一个景点见，拜拜。Dreaming of you.
型的航空模型1:72，非常大一架。因为平常我买的飞机大概就1:200，就超大架。这边也有提供见学服务，一天有3个班次，必须要去预约。从管制塔到有机内食品工厂，货物的地方、给油的地方，还有第2期的空港岛跟第1航厦，然后再到国内线，然后到展望台。这个需要参加费个500元而已，我觉得很划算。787的轮胎有多大嘛？这一个就是787实际机轮的大小，原来就这么高到这边有100多公分高。